手游酷玩。大家好，我是来自手游酷玩的，在这里今天给大家带这个游戏呢是王牌战士啊，这个位置也是风魔忍者骑手啊，现在已经特别喜欢这个英雄了，这个比较喜欢风魔忍者骑手的这个局啊，因为比较好，怎么说呢，这个后续比较好操作一些啊，这位置还是风魔忍者骑手，然后稍微往前，但是不要太靠前啊，因为我们这位置比较危险，这位置跟在我家墙的身后，然后也是看到对面这个人，然后直接放出分身，然后分身之后啊，这老哥有个球，然后有个治疗术，但是没有关系，这位置跟分身交换位置，持续 A 他，然后再 A 一秒，哎，这个好像有点惹了啊，但没有关系，哎，这个人跑哪去了？不，这个人好像是消失了啊，这个有点难受啊。那这位置稍微注意一下看看啊，这个直接给我干死了。不是，他刚才怎么哎，然后人就没了呢？啊，这个让我很费解啊，有点受不了啊。这个也不太属于这个英雄，也不太确定他的技能是啥。这位置直接他就不知道怎么就跑了。那这位置呢，也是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这个风魔忍者啊，因为我确实最近常用，然后也是专门做过一期试玩，但是啊，那期试玩可能啊这个比较生涩，然后表现的不是特别好啊。风魔忍者是在很久，就是开服不久之后更新的一个角色啊，然后也是受到了这个广大主播的喜爱，因为本身啊比较能秀，他本身是以和分身交换位置为主，然后通过和分身交换位置打出隐身效果，然后来给自身触发一个高伤害的这个算是 debuff， 然后本身可以跟分身交换位置的设定，让他在面对所有人的时候都可以进退自如，但是唯一的缺点就是英雄本身需要很高的熟练度啊，然后熟练度低的话可能会分不清自己在哪，然后也记不住自己的位置啊，这位置稍微小心些，然后对面也是可以看出来他家应该有挺多人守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我也是让分身先稍微往后，然后自己往前去看一看虚实，但这个位置呢我也是被锤了，然后有点难受，但没有关系啊，这位置主要是没想到面前有一个这个幽灵啊，但是没事，这位置稍微注意一下我自身的这个位置，确保了对面狙击手幽灵的位置之后呢，其实可以去搞一波他的，但是目前我得想一想，看看我家这个战局怎么分配，因为我家现在就剩五次击杀了，所以说这个机会难得，如果说能找到好的战局呢，确实是可以尝试一下利用这个大招，然后来打出来一波这个完美收割，但是估计很难，对面现在的套路呢就是不抱群啊，他宁愿是自己这个被你们分开个个打，他们不选择抱团啊，那这位置个人觉得就没什么太大价值了，但没有关系，后边也是被打了一枪，但是对面的飞影啊也是直接冲上来，直接将我带走了，有点难受啊，这我家最后这几个人头呢也是迟迟拿不下来，要不然的话其实这把应该已经结束了，但没有关系，迟迟拿不下来人头啊，恰恰给了我们一些这个可以秀起来的这个机会，就是看机会怎么把握了，那这位置再一次复活，然后我身上有一个大招，然后赶紧去找对面的位置，不能全场一个大招都没放过啊，有点丢脸，这位置持续往前找一找对面人比较多的地方，但是我估计这把也是吃了队友的分啊，这个我家队友特别的死，然后我本身呢选出来这个英雄呢有点没啥大用啊，那本期视频呢到这里差不多就要结束了啊，今天给大家带游戏呢依然是这个王牌战士，如果你喜欢此游戏请关注我手酷玩，感谢你的本次观看，让我们下次再见。